他明明已经被无罪释放，却越发认为自己罪该万死。在警察分神的2秒之间，他决绝地拔掉腰间的枪，对准自己，绝望地扣动扳机。警察见他想不开，乌泱泱地冲上去制止，但他却依旧一心寻死，直到3、5警察用尽全力将他按住，才终于阻止了这场悲剧。可尽管男人侥幸活了下来，他的内心却早已死在了他拔枪的那一瞬间。因为昨晚他烧死了自己的3个至亲骨肉。2个警察对这场意外表示同情，他们垂怜地看着这个杀人凶手，听他红着眼袒露昨晚的案发经过。在失去孩子之前，李是个贪玩的男人，他经常和狐朋狗友聚在一起鬼混、打球、喝酒，乐此不疲。凌晨2点依旧嗨个不停。身患感冒的妻子被吵得不耐烦，恼怒地出来呵斥，一群人才终于收敛，纷纷散去。但李却沉浸其中无法自拔，他喝完了家里所有的酒，仍然觉得不尽兴，于是在往火炉中添了几块火柴之后，便醉醺醺地前往了离家1公里外的便利店。半路上，李忽然想起了他是否忘关了火炉的防火板，可这个念头仅仅停留了半秒，便完全的被他抛到了脑后。殊不知正是这一念之差，毁掉了他的整个人生。当李抱着装满啤酒的纸袋回来时，浓烟滚滚，火光冲天，他看到的是几乎要划破夜空的大火，是刺耳的消防车警笛，是已经被烧得面目全非的家。消防员从变为废墟的房子里沉痛地抱出了2个黑色的袋子，那是他的2个女儿，而在那片废墟之下还压着他刚出生不久的儿子。可消防员找了好久，始终找不见那孩子的尸骨。恍惚中，李看着妻子被缓缓地抬了出来，他的嘴上戴着氧气罩，哭得近乎晕厥。他无措地想抚摸妻子憔悴的脸，却被他决绝地回避。李绝望地讲述着一切，字字句句都是一把刀子反复捅向他的心口。他宁愿警察把他打个半死，宁愿被判终身监禁甚至死刑，仿佛只有这样才能得到原谅。可警察只有一句话：每个人都会犯错，忘放防火板并不是什么大罪。但警察的同情对李来说莫过于一种残忍的宽恕，他得不到法律和世俗的惩罚，于是干脆一把夺过警察腰间的枪，成为自己的刽子手。可最终却被蜂拥而上的警察强行剥夺了自我处决的权利，绝望地活了下去。从那一天起，曼彻斯特的那个里钱德勒就已经死了，死在了那场大火里，死在了那把没能打响的枪下。活下来的只是一具承受无尽折磨的躯壳。曼彻斯特的寒冬已逝，即将迎来温暖的春天。可李却在那春天的花朵即将盛开时离开了这个伤心之地，孤身一人来到了波士顿。他成了一个底层的水管工、修理工兼门卫。他每天的工作就是游走在各个公寓之间，铲除积雪，清理堵塞的马桶，修理漏水的水管，忍受着租客们的抱怨、白眼，甚至无理取闹。他没有表情，没有情绪，说话永远低沉而没有起伏。面对难缠的客户，他不解释，不争辩，甚至面对在酒吧里那些妩媚的女人，他也像一块冰一样无动于衷。但他的平静就像曼彻斯特的海，表面风平浪静，内里却波涛汹涌。他会因为别人多看了他一眼，就毫无理智地挥动拳头，把别人打得头破血流。好心的旁人上去劝架，但李的斗殴却不是为了宣泄，也不是为了动怒，他只是单纯的想挨打。他像一个渴求受罚的囚徒，试图用肉体的剧痛来证明自己这具早已麻木的躯壳里还有血液在流动。李像是一副行尸走肉，他的肉身在麻木的铲雪、吃饭、睡觉，但他的灵魂早就死在了过去的某一个瞬间。波士顿那间狭小、逼仄，甚至连窗户都不愿意多开一条缝的房间，就是他与外界隔绝的空间。他主动切断了与世界所有的情感连接，进行着一场无尽而残酷的自我放逐，直到一通电话拨开了他的心弦，平静的没有一点风的海面上才终于泛起一缕涟漪。这通电话是从他的故乡海边的曼彻斯特打来的。他的哥哥乔因为心脏病突发，在医院里永远地闭上了眼睛。哥哥的离开成了李连接故乡的一道桥梁，像是被某种力量推动着一般。在某个冰雪消逝之后的下雨天，他有些被迫地开着车驶向了那个他这辈子再也不愿回去的故乡。在那条飘着蒙蒙细雨的公路上，他面无表情地握着方向盘，向其他人托付着工作上的事。随后他回到了曼彻斯特，直奔医院的太平间而去。他默默等待着医生打开冰柜，木然地走过
过去，看着躺在停尸床上的哥哥，伸出手，笨拙的，甚至是有些不知所措的抱了抱哥哥僵硬的肩膀。他没有嚎啕大哭，情绪也没有崩塌，他的悲伤像是一口冰封的深井，连一丝涟漪都未曾泛起。李以为他可以平静的来，平静的离去，如同石子坠入海底，回到波士顿仍没有任何波动。可是哥哥乔在临终前却将他16岁的儿子帕特里克托付给了李，让他成为法定监护人。这个决定对于李来说像是一场漫长而无尽的潮湿，他伫立在茫茫的海岸中，没有方向，也看不到尽头。帕特里克是一个生机勃勃的青春期男孩，他打冰球，玩乐队，同时交着2个女朋友。他的生命里充满了喧闹、活力和对未来的渴望。他就像是一团燃烧的火，而李是一块拒绝融化的坚冰。他们被迫捆绑在一起，在这个冰冷的冬天里产生了剧烈的摩擦。李想带帕特里克回波士顿，待在曼彻斯特的每一天。他的脸上虽平静如水，但内心却无时无刻不被过去的那场大火焚烧。他1秒钟都不想再多待。而帕特里克虽然失去了父亲，但悲痛只是暂时笼罩他心头的阴霾。阴霾过后，总会有阳光披露。他还有朋友，还有未来。他周遭的世界都是熟悉而有迹可循的。他并不愿离开原有的生活。2个同样失去亲人的男人，就这样用一种最别扭、最满不在乎的方式掩饰着各自内心的千疮百孔。因为曼彻斯特的冬天太冷了，大雪封山，墓地的泥土像是那永远消弭不了的一缕寒。挖掘机挖不开冰冻的地面，乔的遗体也无法下葬，只能暂时被寄存在殡仪馆冰冷的冰柜里，直到来年春天大地解冻。无法下葬的尸体，如同李心中那团无法消解的哀痛。冬天太漫长了，那片淹没了他整个灵魂的大海，究竟什么时候才能退潮和不再寒冷？有一天晚上，帕特里克打开家里的冰箱寻找食物。当他看到冰箱里那块被冻得生硬的鸡肉时，这个一直装作没心没肺，甚至在父亲死后还有心思和女朋友亲热的男孩，突然之间彻底崩溃了。他想要关上冰箱的门，但那块冻肉却偏偏横沉在夹缝中，卡住了冰箱门，也卡住了帕特里克的气息。他想到了去世的父亲，想到了同样被冻成一座冰川的父亲，他浑身发抖，哭得喘不上气来。那是压抑在青春期坚强外壳下最深切的绝望。而李就站在一旁，看着崩溃的侄子，他什么都做不了，他连自己都救不活，又拿什么去拯救这个濒临破碎的男孩？乔的葬礼那天，海边的曼彻斯特又一次飘起了雪，寒风凛冽，洁净而悲伤。那个濒临破碎的男孩终于收起了平日里的满不在乎，像个终于长大的男人一样迎接着葬礼上的宾客。但李没有像帕特里克那样，哥哥的离世只是他生命里的一个节点，过了这个节点，一切照旧。只是这次在葬礼上，他遇到了前妻。如果说那场熊熊的大火是李生命里无法愈合的痛，那么之后在曼彻斯特街角与前妻兰蒂的相遇，就是用一把冰冷的刀为那好不容易掩上一面灰尘的创面留下了一道新的伤口。前妻兰蒂推着一辆婴儿车，正和好友闲聊，旧年不重来，一日难再晨。兰蒂已经重新开始了生活，她依然美丽，只是眉宇间多了一份被岁月洗礼过的哀伤。这2个旧时相濡以沫的伴侣，在这难得的相遇里，终于有了一个敞开心扉的机会。兰蒂已经走出了丧子之痛，她想要原谅，想要告诉他不要再用过去的错来惩罚自己了。可是李呢？面对前妻的眼泪和宽恕，李的反应不是抱头痛哭，也不是如释重负。他像一个在海里挣扎的溺水者，浑身发抖，眼神里充满了无法掩饰的抗拒。他后退着，躲避着，嘴里不停地嘟囔着：我不能，我没有，那里什么都没有了。然后他落荒而逃。为什么？为什么当全世界最应该恨他的人选择原谅他时，他却要逃跑？因为对于一个灵魂破碎的人来说，宽恕有时候比仇恨更像一把锋利的刀。如果兰蒂恨他，骂他，甚至打他，李的心里或许会好受一点，因为那是他应得的惩罚。可是兰蒂原谅了他，这种宽恕瞬间击穿了李用来保护自己那层名为自我放逐的厚重盔甲。李是在告诉兰蒂，也是在告诉自己，我的里面已经空了，什么都没有了，连接受你原谅的能力都没有了。如果你原谅了我，那死在大火里的3个孩子谁来原谅？如果我放过了我自己，那我该如何面对那些在火海里惨死的灵魂？这世上最绝望的悲剧，不是你不肯原谅自己，而是当你终于明白所有人都已经原谅了你，你却依然找不到任何理由让自己在这个世界上心安理得地活下去。
随着春天的临近，地面的坚冰终于开始融化，乔终于可以入土为安了。按照世俗的剧本，在这个时候，李应该在这场丧礼中迎来救赎。他应该决定留在曼彻斯特，代替哥哥抚养帕特里克，用对侄子的爱来弥补过错，最终达成和解。但导演肯尼斯·罗纳根拒绝了这种世俗的鸡汤。电影的最后，李和帕特里克坐在桌前，他平静地、疲惫地告诉帕特里克，他已经安排好了让乔生前的好友乔治和他的妻子收养帕特里克。乔治夫妇人很好，帕特里克可以留在曼彻斯特，继续打冰球，继续玩乐队，继续他的生活。帕特里克不可置信地看着李，红着眼睛质问：为什么？你为什么不能留下来？李看着虚空，说出了那句影史上最令人心碎的台词 I can't beat it， 我走不出来。就这简单的4个字，宣告了人类在巨大的创伤面前令人绝望的无能为力。李没有战胜过去的梦魇，他也没有得到治愈，他诚实地面对了自己支离破碎的灵魂，他承认了自己的懦弱和无能，他知道自己就像是一座满是痛苦的废墟，如果强行把帕特里克留在这个废墟里，只会把这个充满希望的男孩一起毁掉。但是这绝不意味着李彻底放弃了。电影的最后一个镜头落在了在乔留下的那艘翻新过的渔船上，李卖掉了闲置的4把枪，给渔船换了一个新的发动机。他和帕特里克一起出海放逐，阳光洒在海面上，海风吹拂着他们的头发。生活虽然没有变好，但也没有变坏，这就是海边的曼彻斯特给我们的最终答案。他没有给我们一个奇迹，但他给了我们一丝极其微弱却又无比真实的希望。李依然是一具行尸走肉，他依然无法原谅自己，他依然在无数个深夜里被大火的梦魇惊醒，他心里的那片海也许永远都在下雪。但是为了这个叫帕特里克的男孩，他愿意在自己的冰川里艰难地笨拙地凿出一个小小的缝隙，留出一艘向阳的渔船，迎着苦涩的海风和带着阴霾的阳光前进。有些伤口是时间和爱都无法治愈的，我们能做的不是强迫自己去走出来，而是学会如何带着这些深邃的伤口，在深渊里找一个安静的角落，继续煎熬地过活这残破的一生。李没有打败悲伤，他只是学会了让悲伤在自己的生命里获得一个微不足道的角落。他就像一艘永远无法靠岸的船，虽然注定要在风浪中沉没，但在沉没之前，他依然愿意为身边的人挡一挡这海边刺骨的寒风。这就是海边的曼彻斯特最伟大的地方，他尊重了每一份无法愈合的痛苦。他告诉所有在黑夜里挣扎的人，如果你真的走不出来，没关系，停留在原地也是一种勇敢，活着本身就已经是一场难得的幸运。